今天媳妇儿馋了，想吃个肘子。今天咱们简单给她做一个红焖肘子。咱们拿水泡一下，把烫好的肘子给它拿钢丝球刮洗干净。店家帮烫的，没有自己这个烫的仔细了。哎，我那把小喷枪坏了，回头在网上买一把小喷枪。洗了两遍啊，咱们把这肘子洗的差不多。咱们把葱给它切成小段，然后咱们把姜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，然后给里边来点辣椒，然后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料酒啊。刚才那个锅稍微有点小啊，咱们换了一个大一点的锅。水开，咱们把浮沫给它撇一下。焯差不多啊，咱们把肘子给它捞出。接下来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，油温四五成热啊，咱们把葱姜蒜给它下里边。然后再来点郫县豆瓣酱，咱们给它炒出红油，来点辣妹子辣椒酱，继续给它煸炒一下，然后来点生抽，稍微来点腐乳，炒差不多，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水。把肘子给它下到锅中，然后把炒好的料给它倒到里面。接下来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草果、山奈、紫草给它下里边，然后给里边稍微来点水，来点老抽，给它上点颜色，一点点蚝油，再烹点香醋。然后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盐，上气儿，咱们小火给它炖上一个半小时。咱们准备点粗细辣椒面、蒜末、白芝麻，还有葱花、生抽、老抽。然后咱们给上边浇上滚烫的热油，给上边来点香醋，来点蚝油，咱们再来点这个麻酱，卸好的麻酱，我是属于没有卸好的麻酱了，拿这个来顶吧。呀，水开后，咱们煮点宽粉，然后再来点香菜。我们是给上边淋上汤汁儿。其实这肘子已经相当软糯了，并且极其软烂了。咱们先来一小块儿，我天，这个色泽，要不这个未经世事的小男生啊，根本把持不住啊！第一口先给粉丝老爷先吃，看他这个状态，我的脸上洋溢起了幸福的笑容啊！哇，幸福，再来一瓣蒜，吃肉不吃蒜，相当于没吃蒜。把这流汁宽粉咱们给它拌一拌，这个宽粉说实话多少是有点宽了。这个小香菜放的有点少了，
这个流汁宽粉好像适合深夜吃，而且我这个宽粉太宽了，跟个裤腰带一样，哇呀，太宽了。再来上一条，这一条超级长啊，这个是我们本地做的这个手擀宽粉。接下来咱们再来一块儿，咱们来一块这个配合着吃。这没开始呢就开始盖饭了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进入盖饭环节了。我先把这根粉吃了吧。你们别说，高压锅的这个高压炖制啊，完全它不为所动啊，承受压力的能力还是比较大。这一块筋头子，我天，太诱人了。满满的幸福。哇，哇，可乐只要放在屋子外边就好了。吃饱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祝所有看我视频朋友都能天天开心，拜拜，明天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内蒙古天乐阿强。最近有人说我有点瘦了，让我好好补充一下能量。虽然现在的耳朵已经开始浮现啊，但是还是没法让我减肥的决心沉淀。在努力的路上不曾停歇啊，争取坚持到明年，从外形和气质超过彭于晏。作为骆驼马的我，有人说我长得像水滴鱼，不知道土拨鼠和水滴鱼，你们觉得哪个跟我比较像？OK， 话不多说，开始做。OK， 咱们的设备到位啊，接下来简单的准备点葱姜蒜。来两瓣蒜，咱们把姜直接给它拍扁。今天咱们给它来点甜面酱，还有这个豆瓣酱。先给这边来点甜面酱，然后咱们再来点这个豆瓣酱。然后呢，咱们再稍微来点辣椒酱。提前把镜头摆好，假装进来啊。接下来咱们给肘子简单焯个水。那咱们给它来点料酒。水开以后啊，咱们把这个沫给它撇出去，保留原汤。接下来咱们把提前准备好的这个调料给它放到肘子里边，有放到锅里边。然后还有炖肉料啊，这里边有八角、桂皮、小茴香、橘皮、高粱、姜、白芷，还有山奈豆蔻，然后放点干辣椒。接下来咱们给里边放上一罐啤酒，让咱们盖盖小火炖上两个小时。咱把蒜给它搁里边点，然后给里边来点酱油，然后咱们给里边放一小块腐乳，再来点醋，搁点蚝油，来点香油，再来点炸辣椒油，这是蒜酱，还有这四川的干碟。
Hello， 大家好！我天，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。和这个米酒风味的这个饮料啊，清出来这个饮料在超市偶遇，瞬间果断把它拿下。我天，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啊！历时2个小时，哇天，这个肘子应该是炖的极其之酥烂。哦吼，哇天！哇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见啊？这对我来说是一种享受啊！咱们先蘸一蘸这个，这个是东北的，小伙伴给我推荐的蒜酱。哦吼，我天，蘸着这个肘子，它就是很简单，酱油和蒜。配一小口米饭。哇天！哎，哇天！真的是太爽了，这一口真的好满足。哇，我天，我天，真的好惬意啊！接下来试一试我自己调的这个万能蘸料，咱们拿这个小刀给它拉一下。Oh my god！ 我天，这太满足了吧！我天，这一口太满足了。我天，晚安马卡巴卡。放到这个万能蘸水里边，它这里边还有一块腐乳，要把它搅和均匀。此时哇天，肘子这外边的肉温润中没有油腻，哇天，尤其里边这个瘦肉配合着它这个肥肉，哇天，肘子外边 Q 弹的表皮配合着瘦肉，完全不辜负2个小时的等候，哇天，表皮满满的都是胶原蛋白。春秋交替之际啊，建议大家多吃这个。哇！哇，满足。哇天，进入口腔是如此的丝滑，配合着这股酱香味，在舌苔间摩擦，哇，这种感受无以言喻。而且再来一口米饭，简直是一种享受。四川的干爹，这个，哇，你们觉得这个味道怎么样？我天，沾上这个干爹，哇，这个干爹。真的太完美，首次尝一尝这个农夫山泉出的这个米酒汽水。果然有股淡淡的酒味啊！其实吃饭的时候酒是最佳的饮品啊，它完全能加速消化，而且化解油腻。只是来一块米饭，此时来一口米饭，碳水永远是肉类最好的陪伴。哇，你们觉得这个肘子香不香啊？来尝一口，小老弟，哇天，来尝一口，
如果你们觉得香的话，我可以吃给你们看。嗯，此时再来一瓣大蒜，哇塞！才是最美的相伴。哇天哪，这个肘子，哇呀，这也太满足了吧，满满的都是肉啊。满满都是瘦肉纤维，充斥口腔这种感觉真太满足了。看这个肉，我不禁想抱着它啃两口，但是我是四川人啊，就这肘子放在你面前，你有什么冲动？我反正我现在想咬一口。嗯，哇哈。哇天，大蒜的辛辣刺激着味蕾，伴随着肉质的鲜美，哇天，它们交融起来是一种非常美妙的化学反应。啊，完全脱骨啊，它这个其实这个肘子的状态是最好的，如果再糊得太烂，它就没有这种如此美艳的造型了。似乎这点肉有点少，这个有的时候这个刀都不用切，一蹬就蹬下来了，真的是人间精品。尤其你看这个筋，哇哇哇哇哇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
哦，它有一种淡淡甜味，也有一种酒精味。刚才那个蒜居然辣到我了。OK， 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